透过先知性事工得到安慰和鼓励，有问题吗？在困惑中寻求先知，想要得到指引和印证，有什么不行吗？我们一起来讨论这个问题吧。弟兄姐妹们平安，如果你们喜欢晨兴之光的节目，请帮我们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们，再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节目。许多感性的基督徒在读经的时候很难在经文里面得到造就，感觉好像无法经历到神，认为圣经的真理是极度理性的一些讯息，所以往往需要一些方式在感性上得到造就。晨兴之光的有机真理系列中有一集叫做神啊让我触摸到你，在节目中和牧师讨论圣经内容不是只有理性，以及基督徒在遵行神的话语中能够更真实的经历神，欢迎朋友们来观看。站在比较福音派的角度来看，我们可能比较偏向理性的这一个派别，那我们其实在读经里面能够 读到一些东西，能够得到造就，但是我们不能否认有一些比较感性的基督徒，他们可能需要从感性的层面上面触摸到神。那这个时候有一些先知的团体，先知的事工，譬如说他们用绘画啦，用跳舞啦，用预言啦等等，来帮助他们在属灵低潮的时候得到一些安慰，得到一些造就，这样的一些事工不是很好吗？首先有要做一点说明啊，把福音派跟所谓的灵恩派，我们把它分成理性跟感性，其实不需要把它绝对化。在接受圣经真理的这一个宗派里面，也有很多人很感性啊。在比较灵恩的教会里面，也有一些人在查考圣经上面很认真的，理性的也有啊。我们今天反对的不是灵恩派啊，真的是按照圣灵的作为神所带领的，我们都尊重啊。我们反对是不是圣灵的工作，你却把它当作是圣灵工作的这种现象，我们反对。所以这个区别啊，你刚刚说有人读圣经啊，觉得圣经这个 太理性，圣经不会。你读过诗篇吗？你读过泪眼先知耶利米吗？那里面有多少那种发自于人内心深处的一些跟神的呼喊，非常感性啊，但是它一样可以造就人啊。所以第一个，不要先把圣经定位成啊，就是只有会读书的人、理性的人才会读，不是。圣经记住一件事情，是神赐给人的话，人各式各样，有理性有感性。这位全知全能的神要赐给我们一本书，他一定考虑过这些问题，所以圣经不是专门为理性的人预备的，这个要先突破。好好的读圣经，不要找一些理由去拒绝啊，拒绝读经。第二个，你说我们需要找一些先知性服事的团体来给我们一些包裹帮助啊，画画啦或者跳舞各方面来讲，你怎么知道他是先知性啊？不是说我自己说我是先知性的服事就是先知性的服事了。神到底有没有给你这样子的恩赐吗？还有一个真正能帮助人的，不是外在的这种一句话，跟他们来讲，真正能帮助人的是神的话吗？你不管你怎么样解释，怎么样作为，你要回到属灵的原则里面来吗？今天有的时候我们读心理学，你会发现心理学会强调，哦，你要帮助一个人，你要同理心，你要温暖啊，你要倾听他的心，我们都不反对这些，但是你同理温暖倾听完了之后呢，你要不要给他一个答案呢？你要不要给他一个方向啊？那个答案方向在哪里？今天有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有一些人，他其实并不想解决问题，他只是想在他的处境里面找到同温层。哦，所以你对我很温暖，你同理我啊，这里我就够了。然后呢，然后你继续在你的问题里面打转。你记不记得圣经里面提摩太后书里面讲圣经的功能是什么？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，与什么教训、督责、使人归正、教导人学义。你有没有发现圣经的一个主要功能是什么？都是纠正人偏差的，导引人走在正确的位置上的一本书。有些人不喜欢读圣经，是发现圣经所给他的带领不是他所要的。
但那个时候不是去找一个人说，哦，你就是能够了解我，你最懂我啊，然后呢，然后你继续在你的问题里面，你问题没有解决。我们把人取得，我们让他感觉我们很温暖，我感觉我们了解他，然后呢，然后要把他带到神的话语里面来，要陪伴他去遵行神的话，不是陪伴他继续在他的错误里面打转。所以到底什么叫做真正的鼓励安慰，你有没有达到的方法，这个方法我们应该要有一个绝对的信心，真正能够鼓励安慰人的是神的话，不是人的话，这个要确定。人的话如果合乎神的话，可以造就人，帮助人。人的话如果只是出于自己的爱心，或者自己的这种个别的一些看法想法，不一定能够造就人，可能可以一时之间让人觉得，哦，你懂我，你了解我，然后呢，然后你继续在你的问题里面。所以这个观念要把它建立清楚。好，那我们从另外一个层面来看这个问题，比如说有些时候也许不是需要被安慰，有些时候只是在了解神的旨意跟呼召上面可能有点不确定，那我今天去到一个教会，他有个先知团体可以给我一个共同的印证，这样不是也很合适吗？这样不是对我也很有帮助吗？我觉得神给基督徒的带领，有的时候我们会好像站在十字路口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其实在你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我会不会要去思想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对神的话，神的原则不清楚。我觉得你这个时候不是去找一个先知团体，因为你还得先确认他到底是不是先知嘞，找一个牧者按着圣经的真理告诉你原则在哪里，我觉得那个更有帮助。腓立比书里面有一段话说，应当一无挂虑，对不对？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。你可以跟神有这个沟通嘛，不要忧虑告诉他嘛。但是下面怎么讲，下面不是讲说你跟神祷告了，神就按你祷告的给你成就，没有啊。他后面讲说怎么样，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的心怀意念。你在跟神互动之中的时候，因为你在救恩里面，你在神的面前，神会调整你的心怀意念。今天有的时候我们很喜欢找一个人来帮忙，可是我们又常常在背另外一段经文，希伯来书里面讲说，我们如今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施恩座前，为要得恩惠蒙连续做随时的帮助。你可以直接来到神的面前，你不来，你去找到人的面前，那个人到底是不是先知你也不知道。今天有一位那么爱我们的神，难道我们落在一个难处里，我们向他求告之后他都不讲话吗？他是跟偶像一样坐在天上都不动的吗？其实我们在许多的辅导的过程里面，我们会发现神当然讲话，神也关心，可是有的人不喜欢听神的话。好像整个旧约圣经，整个圣经给我们看，有一些人不是不知道神有没有差派先知讲，有，他不听吗？他们要听他们想听的嘛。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你就可以明白，在以色列人南国灭亡之前，那个时候已经发生被掳事件了。主前606906年第一批被掳去，第二批597年被掳，已经两批人掳去了。在被掳的中间还有假先知起来啊，哎呦，你们不要担心，我们现在被掳的人一两个月之内我们就要回去了。耶利米在耶路撒冷，他大声起来疾呼说，不是的，神说有70年的管教的时间在，你们被掳去的人回不来了，70年了，两代人了，你回不来了。可是人比较喜欢听的是我两个月之后可以回去啊。你喜欢听的讯息不是真的，你不喜欢听的讯息是真的。所以基本上来讲，我觉得我们今天要明白神很爱我们嘛，你跟神建立正确的关系嘛？那你说我来不及了，我现在就已经迫在眉睫了，哪里去找？情况之下，找按着圣经真理传讲的牧者，他告诉你正确的方向在哪里，而不是有一些你都不清楚他到底是不是先知，然后给你讲了一些让你觉得很舒服的话，鼓励你，安慰你。怎么鼓励安慰呢？有的时候我们落在难处中的时候，需要的不是鼓励跟安慰，需要的是指责。需要的是纠正，需要的是回转，在同温层里面并没有解决问题啊，所以这个基本上要认知嘛。
那牧师，你讲到回转，我们来看一节经文，他说在马拉基书四章五到六节，他这边讲：看啊，耶和华大而可畏之日未到以前，我必差遣先知以利亚到你们那里去，他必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，儿女的心转向父亲，免得我来咒诅遍地。所以这里看到，其实从这节经文里面看到，神是很在乎关系的，神是很愿意提醒人，兴起先知来提醒人，像约拿一样。那今天在这个世代里面，我们也有很多需要被提醒的地方。那今天如果有一些先知起来提醒，有这样提醒的一个讯息出来，有什么不好呢？都是让人能够回到神面前嘛。基本上我想我们再次强调，我们没有否认今天也有先知啊，我们只是要确认你是不是先知。不是你说我是先知，耶和华跟我讲我就是先知了。 No， 神在他的主权里面差派一些人给某一些人特别的安置，我们承认是有的，但是你要辨别啊，不是像现在这么腐烂的、每一个人都说我是啊，你到底是不是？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。那么你也可以看到先知的一些功能，在马拉基书里面那个时候，我们要解释圣经呢、你要回到历史背景里面去。马拉基书这一点里面讲的以利亚，我们后来知道很清楚的是指向施洗约翰，是他在路加福音里面解释的很清楚。那现在的一个问题是说，马拉基那个时候以色列人连旧约圣经都还没有成出来，我们今天是新旧约成都已经成熟了，神向人启示的真理都已经很清楚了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先知不是没有，但是他显然不像旧约那个时候还没有成书的时候，以色列人又背离律法又不听，神兴起一群人来告诉他们神的话。今天我们有神的话很明白，而且神的话够用啊，不是说神的话哎呀这个挂一漏万，所以我们还得照着听这个人讲那个人讲。上帝全备的真神启示的真理是何等的宝贵，我们从这里面足够取得所有今世为人行事为人的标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子你去把它圣经读清楚来嘛。啊，有没有可能说我真的软弱到一个地步，我圣经我现在也不想读了啊？有没有这种可能？有啊。所以这个时候神会不会特别兴起一位仆人啊，以先知的身份来告诉你是这边怎么样？有可能。但是你要知道啊，你如果回到圣经里面去看，先知大部分的言论都是指责，都是纠正的，而你不一定喜欢听的啊。那你今天听到一些话，你觉得很有帮助，很有认同，很有这种同温层里面找到答案，那个是不是圣经的标准？其实有的时候从这些查验的话语上就可以看出来，它到底是不是有先知的职分。你讲的跟圣经所启示的原则一不一致？圣经的原则摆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每一个人都要从这个角度去明白嘛。我常常举一个例子啊，我们讲到我们在天上的父，对不对？主耶稣说我们可以奉他的名祷告，这是何等亲密的关系啊！神与人中间唯一的中保就是耶稣基督，圣经讲得很清楚。我们为什么有很多时候在神与人中间除了耶稣基督外，我们要找出一大堆先知啊、大牧师啊、大使大先知啊搞半天？你有一个孩子，你跟他怎么讲话？你都是不跟他讲话的，然后跟隔壁王大妈讲，叫王大妈去告诉你儿子，不会这样子吧？大概有一个现象，就是你的儿子他跑出去的都不来，只有跟王大妈有点接触的王大妈跟他讲。我们是神用重价买回来的，何等宝贵！神又赐给我们一本宝贝的圣经，然后圣灵又内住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帮助我们去明白神的话。你还怕什么？你还彷徨什么？你还犹疑什么？只是有的时候我们的老我的私欲可能太大，我们一定想做什么事情，结果后来做不成，我们就想尽各种方法，是不是？让神来帮我成就。我曾经讲过，最大的信心啊，不是我要做什么神一定要给我成就，那个有的时候是你自信的无限上纲的放大的结果。最大的信心就是我知道有一位神，他爱我，爱到一个地步让他的爱子为我去死，所以我的价值出来，我是他重价买回来，价值出来了。价值出来之后，他当然带领我走我生命的每一条路。怎么带？借着以色列人历史，借着这本圣经启示我许多的原则，我在我生活的每一个步骤里面按着他的原则而活，这就是最大的安心跟放心了。
今天我们不能够一边说、啊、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座前，一边又说哎，我们找到处找人来帮助我们，只有他们可以帮助我们。当然教会里面譬如说牧师啊、辅导啊，这些都按着神的话来帮助弟兄姊妹，这是好的。但是不要动不动的冠上一个先知的抬头，耶和华神又告诉我什么了、要告诉你，好，看起来好像有属灵的权威，但是当他不对的时候呢，你就造成一种亵渎。那其实我也认识一些朋友，他在一些情感上面，或者应该是在讲在属灵低潮的时候，他在一个比较理性的教会里面，他可能很难得到一些帮助，很难得到一些从神而来的一些安慰。那我们今天所讨论的问题里面也讨论出一些问题，就是说如果他去找这些先知团体的话也有一些问题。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，我们怎么样帮助这样的一个弟兄，这样的一个肢体，这样的一个姐妹，在教会里面得到安慰呢？我想这是很好的，这教会要有各样的。所以为什么神给教会那么多恩赐嘛？这个恩赐不是只有哥林多前书这边所讲的，罗马书里面有服侍人的，有看管人，有照管人的，各方面都有啊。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你可以看见啊，你说我今天啊落在一个很大的难处里面啊，到教会里面唱诗，我们常常有的时候看见有人唱诗就流泪啊，就哭。我们为这样子的情况我们也很感动，但是请不要只停在唱诗流眼泪，感动完了的下一步是什么？如果神感动你，神很爱你，你爱不爱神呢？爱神是什么呢？遵行他的话。有没有遵行呢？你如果说我就是每个礼拜到教会来一唱诗我就掉眼泪，每个礼拜反复的循环，你在同样一个问题里面打转了。我们可以了解有些人在诗歌里面得到很大的帮助，我觉得那很好啊，神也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帮助人。但是流完泪然后呢？流完泪了，完了不是只是一个情绪的宣泄，是你能不能够看见诗歌里面感受到神的爱、神的带，然后向神转回，那才是真正解决问题的方法。所以教会里面，我觉得像我们的教会里面没有什么先知性的服事，但是我们一样造就很多弟兄姊妹们了。哦，我们看到有个弟兄姊妹们散会之后坐在那边一个人流泪，就会有同工过去坐下来跟他谈。哦，你有什么样子的处境？有什么问题？前一阵子教会里面有一个姊妹散会之后这个满脸愁容我跟她讲，她哎呀父亲没事没事，后来神的灵就感动啊，不会没事啊，所以我就约她来谈。哦，一谈哦，真的有一些状况，然后我们就开始介入帮助，怎么样辅导，怎么样带领他们走回在正确的位置上。哦，有的人也许事业上碰到难处，他应该怎么样，有的人婚姻上，有的人亲子上，我都在做。但是我不需要是先知啊，我就按着圣经的原则来带领他们就最好了。而且我们也事实上看到很多人就在这样子的带领里面被调整被更新。当然有一个过程我们也发现是很不容易的，就是当神的话显明，然后你要叫一个人向神转回的时候，那是个挑战。所以我们要帮助他，陪伴他，鼓励他。所以当然不是教会就是站在一个讲台上面，或者站在一个指责的位置上啊，一直说你不对。我们讲出正确的方向之后，陪着你一起走，这是需要的。但是这个陪着你的一起走，你说用先知的服事，那我就说先确定你有没有先知的职分。第二个，你如果说这样子的服事，我们大家都在做，都是按着神的原则来做嘛。所以真理只有一个，任何的服事，请记住，你要把人带到神的面前，不是把人带到我的面前。不要大家都说你好棒，你好体贴，你好懂我，但是我还在我的问题里面。我们要把他带到神的面前去，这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。我们当然反对约伯的三个朋友那种错误的那种价值观。你看神怎么对约伯。我常常讲约伯记三十八章一开始神跟约伯对话的时候，按照今天心理学 为背景的这样的一个辅导的方法来讲，上帝的辅导完全不合心理学，什么同理心了什么温暖什么尊重了。上帝直接跟约伯讲，你要辨认来，我创造天地的时候你在哪里，我创造这些万物的时候你在哪里。
约伯已经被搞得这是真的是遍体鳞伤了，这上帝还在跟他讲这个。但是你看见上帝的这样对话是有用的，约伯就醒过来了，约伯就不会在那个人的问题里面一直打转，他看见神还掌管一切，所以他说我从前风闻有你，如今亲眼看见。心理学有它的价值，但是最重要的真理在圣经里面，运用心理学的方式，但是心理学基本上是无神的，所以我们要回到圣经里面找答案啊。所以这些方式也是一样，不要只是觉得说哦，这个人觉得我们好温暖，这个人觉得我们好好，很高兴。你有没有真的帮助他解决问题？如果他每次跟你谈的都是同一个问题，他一直在那边打转，你的带领就需要改进了。那谢谢牧师在过去这几集的节目里面跟我们讨论先知的问题，希望在这一个时代里面，这一类的问题能够帮助我们的观众们，我们的肢体们能够更加了解，甚至我们怎么用圣经的真理来看待这个问题。